这个地方不行了，好多鱼，好多大鱼，可能是河里的鱼飘上来让鸟给吃了，好多，很新，全成鱼干了。这小花下来，它不得吃饱啊！虽然这里的夕阳很美丽，但是为了这只臭狗，我决定离开这儿。我怕它吃饱了要命的。不要装孤独啊，一点都不孤独。它已经看着这鱼流口水了，我得走。好多，估计是涨潮的时候搁浅的鱼。下来吧。查尔森镇旁边有条河，这还是行，这起码没有吃的东西，挺好的。这条路不通了，刚才跑进去倒出来的断头的路。河边有片小树林，哎，挺好的。在这儿露营了，挺好。充电，已经习惯了这个暖光了，那种很冷的光不喜欢了。这大哥牛逼，山东过来抓蚂蟥的，专门抓蚂蟥。我问他干什么，他说它是一种药材。下笼子在河里抓蚂蟥，讨厌人。好，我的家也收拾好了。有点斜，压两个砖，前面这个。还是不平，算了，就这样吧。像你们一次出来能晒个10斤8斤的吧？我头次出来，我没出来过。你第一次出来，你以前就在家里抓的？啊，对，在家里抓了点儿，在家里抓，我现在出来抓点儿，出来不好干了。哎，小合法的是吧？合法没人管。昨天看抖音抓蚯蚓，真的，这人抓了几袋蚯蚓被抓起来了。他是人养殖的，就说偷人家。不是偷的，就是河地里挖的蚯蚓，挖了好多，完了就被抓进去了。打开窗户透透气哦。本来我想请他吃饭的，也想请他喝水的，但是他抓这些东西我不舒服。我在煮饭，杂粮饭，所以我就不请他吃饭了。放平时的话，我一定会叫他的。为什么煮饭的时候要把这个放上呢？因为它短了之后，它会水会溅出来，所以盖上这个它就不溅出来。听着虫鸣鸟叫啊，多好啊！臭花也不知道跑哪儿去了。咕咕咕咕，咕咕咕咕。这老有人来烧烤，你看有炭、有啤酒瓶，还有大窑。咕咕咕咕，这就是抓蚂蟥的小车。蚂蟥就是扒在身上吸你血的那个东西，很可怕。以前农村种稻田的时候啊，它那个就往身上爬，很美丽，哎，很美丽，有回归这种感觉了，真好。
这个电风扇充满电，用一夜，昨天用了一夜，可好了。阿花，你回来啦？阿花，你回来啦？给你一个这个，来，嘿，这小野狗了。盖上盖子，好。今天的天空真蓝啊！你看，很蓝很蓝，有点热，可能我在做饭的原因。哎，坐下来吹会儿电风扇，真好，挺好的啊。一会儿就可以吃饭了。挺好闻的，低配版小火锅出炉了，准备吃饭。菜很好吃，但是米不好吃，杂粮米，感觉你就感觉你老吃不到粮食。还是大粉好吃，还是白米饭好吃。这你看那红彤彤多好吃！天阴了，要下雨了，现在还早，现在是1点20呢。下了，阿花，下雨了，阿花，掉个头，防止雨大了跑不掉了。还是不平，前面低后面高，要想它不这样的话，你必须要在前轮加减震升高。但是前轮一旦升高了之后呢，上坡的时候抓地力就没有现在这么数据这么平衡了，所以有得就有失啊。哎，这么看着也挺好的。少壶茶，好主意。80度的水，分2次去泡。OK， 一杯完美的绿茶。回来啦！哎呀，姐姐回来了。下雨了就回家了是吧？